你说，虽然咱们是完成任务了，但是你不是这样，我能那样？啊、不是我哪样呀、啊？不是你那样了呀、啊？不是你能别这样吗？你老别老、啊、不是我哪样了不？你别别别不别别别别别别这样！啊、咱们让沈给姐姐评评理，行？走啊！<laughs> 嗯。嗯。 神女姐姐，水漫金山一事已过千年有余。这千年间，我们姐妹二人都化了不少的凡人。是啊，已经抹平罪孽，可以修道成仙了。以后就不是蛇精，是蛇仙了。嗯、就是仙啦。<laughs> 你们啊，还尚未能成仙啊？你们还有最后一项任务。最后什么呀？这是 Nova 十四 Ultra。 此人乃惊喜集团总裁，平日严以律己，苛以待人，素有“草原屠夫”的称号。那他和草原有什么关系啊？他和牛马有关系。<唉>你们要让其下台，拯救全公司的打工人。那哪个是他呀？下凡之后，你们将法力尽失，没法怎么干呀？那没法干呢。是啊、嗯，这是我最新发现的神器，可助你们一臂之力。啊 含金量好高啊！嗯，哎，开心，开心，开心！姐姐是<哇>真开心了，都开始变花了。哎，嗯，哪个是他呀？嗯、咱们连目标人物长什么样都不知道，简直铜墙铁壁。别担心啊。 我们有 Nova 十色 Ultra 神器啊！嗯，行了，快去吧。是。哇，不愧是红枫原色镜头，这环境，这构图，这遥远，能不能拉近点啊？你看，这妆容多真实，多有鲜活感。这也太近了。 这光线这么暗，能拍的好看吗？还真行，你看，每张都好看，这是重点吗？不愧是神女送的神器，红峰质感人像，每个焦段都出片。是啊，这才是重点。不过还有更重点的，你没发现他是谁吗？他就是害我被压在雷峰塔下的罪魁祸首。 他是许仙，什么许仙啊？法海转世，他，怪不得我见他的时候心里怕怕的。那你可真是一朝被蛇咬，十年怕井绳了。这对咱们来说也不是什么好词儿吧？嘘<噓>，切勿打草惊蛇。姐姐，你这提醒的多少有点儿画蛇，冷点睛。嗯、我这儿倒是有一计，引蛇出洞。 经过这些天的观察，可知唯一能拉他下马的办法，就是先成为他信任的牛马，然后找到最关键的那一刻，一举拿下。姐姐好计策，正所谓打蛇打七寸。嗯、法海，上一世的恩怨就在这一世了结了吧。 请开始你们的表演。应聘个保洁搞这么卷，现在的人真可怕。请开始你的表演。 哎，哎哎,哎，你在这儿雇佣什么呢？我希望得到您的雇佣。不通过。等一下，他们会的，我全会。 <Nice. S 2> 你给我出去！等一下，我还有最后的杀手锏。 小艺小艺，我在，我在请问擦玻璃应该怎么擦？很简单，把水和白醋一比一混合。没有白醋，可以换成洗洁精，三滴就好。没有洗洁精，可以换成酒精。没有酒精，你你还是找个保洁吧。小艺，请注意你的身份，你是个 AI，你 AI 要想办法。哎、这手机好智能啊！我是世雄吗？那 AI 怎么也是 AI？小易，哎，我是谁？我是谁？试试试试你在干什么呢？ 恭喜你成功入职我们惊喜集团！谢谢考官。嗯，还有它的使用者。保洁面试都这么苛刻，姐姐面试总裁助理得难成什么样啊？嗯 您是唯一一个敢面试总裁助理的人，我代表人力资源部门感谢您，同时也恭喜您成功入职惊喜集团。啊，谢谢谢谢。看我怎么给你捣乱。啊，坐吧。 休闲小镇的这个建设方案尽快出出来，知道吧？不让我工作，我怎么捣乱啊？总裁，我要工作。嗯，你就做吧。哎 <laughs> 呦，姐姐，心情不好就喝点大补汤吧。 谢谢晴儿，太贴心了。这是我四舅老爷自早的。哎呦，你这、这、这！哎呦，快走！哎呦，哎呦怎么了？四舅老爷的心意，你这……晴儿，我总觉得这一世的法海和我们想象当中的不一样。你神经病了吧你？你多喝点大补汤来。哎呦，我真喝喝了，你快拿走。不开心？不开心就要多拍照。来，一笑解千愁。 看你这冷白皮还原的多完美！是啊。<laughs> 一二，等一下，插过来，放大，拍下来、啊。呀，拉这么近还能拍的这么清晰，不愧是神器啊！此人行事诡秘，你速去查查。嗯嗯 圈子里都传遍了，说副总裁正和一些股东合谋对付总裁，只要这次竞标失败，副总裁就会将他的位置取代。哪个圈子传的？保洁圈。<laughs> 那就是属实了。当然了呀。<laughs> <laughs> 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。朋<比>啊。 女人，你们成功的引起了我的注意，嗯、但是一个保洁，一个没用的助理，拿什么跟我谈合作？说的有道理啊，因为我们是同路人。对，你们就是纯路人。等你们入了总裁的眼，再来跟我谈合作吧。啊，哎，真入眼了。开车,开车，开车。总觉得。 还缺点什么？都卡三天了，要不咱问问别人的意见呢？比如那个嗷嗷带工作的白助理，不行，嗯，我家祖训独立，确实独立。 能、no? 拉近一点，才更像一家人嘛。其实公司也是个大家庭，也算是一家人。不如你问问大家的意见呢？嗯，看来我只能使出职场终极绝招了。 后天就是 deadline 哦。我问，嗯，那可、个、真是不问则已，一问惊动全公司的人呢我们现在缺少的就是拉齐需求，聚焦痛点，磨平差异化，对齐颗粒度，打出组合拳，实现经济闭环。他说的每个字我都能听懂，但是连在一块儿。我有一些小小的建议。 啊一千五百页，我马上讲。现在就关，关，冷静。元宇宙，元宇宙，元宇宙，元宇宙。我来了，这周。 我们去了周围所有的小镇，蹲点了很多的公园、运动场，还有 live house，用 nova 十四 ultra 的红枫原色镜头抓拍下了他们最开心、最放松的时刻，也是最最真实的样子。其中有。 我妹的照片啊，好有生命力啊，好真实的画面啊！散会，你们两个留下。总有些人只知道卷或者证明自己，只有你们真的提醒了我。 方案所缺就一个字，真。<laughs> 我会好好研究你们提供的资料。现在，你们可以走了。啊？这项目也太难进了吧！这安也太难成了吧！项目有一个大 IP 的合同，必须要人力取回。我还有方案要写，抽不开身。你们愿意帮我跑一趟吗？这么个走啊？当然愿意啊！<laughs> <laughs> 姐姐，这应该是个好机会，你怎么看上去不太开心啊？我对我犹豫的部分更加犹豫，前世法海的阴影让我满心顾虑，难斩锋芒出击，困在纠结原地，心魔如影随形，无惧何时才能破局？姐姐，请不要做一条饶舌。<laughs> 啊！你，女人。 你们现在配合我谈合作了，就十秒钟的时间，还至于套个麻袋？丫头，你们这是在玩火。授权合同是这次竞标的关键，谁能拿到它，谁就是最后的胜者。你们负责拿到它，交给我，我让总裁下台。事成之后，我给你们。 这个三根手指，三千万，三次跟我共进晚餐的机会。从小我就梦想做出一番成绩，证明给我父亲看，所以我一心扑在事业上。不料我的成果一朝被他人夺取，被总裁吗？不是他，后来我东山再起了，但是我又遇到了一个劲敌。这回是总裁吧？也不是他，我又东山再起了。嗯、你就直接说。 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总裁？你想知道？嗯，你还没有资格解锁这个答案。哎呦，真是个丝滑的小东西、啊，他是第一个敢如此吸引我的手机。 呃，姐姐，嗯，玩手机玩晕了，我是有点晕霸总了。你是有点稍息了解我吧？半点也不着急。好，你们这么着急，我就告诉你们，<laughs> 因为在这个历史的长河中，没有任何一个霸总是副总裁。为什么要在这么荒凉的地方做交易啊？ 要想人不知，你俩得消失。嗯，他是个 rapper。好了，你们两个就在这个大自然里面自生自灭吧。自生自哎，谁跟你自生你？这个人啊，真是比千年前的法海还要坏，简直就是蛇蝎心肠。哎呀，行了，姐姐，咱们就在这儿坐等升仙。 荒郊野岭的，这也没信号啊！Nova 十四 Ultra 有天通卫星通信，即使没有地面网络信号，也能打电话。天宫的星君来救我们了！天通卫星，天通卫星，天通卫星，天通卫星是哪位星君啊？ 喂，总裁，我和小青现在被困在金喜森林了，合同被副总裁给抢走了。喂，喂，怎么给我挂了？你为什么要给他打电话，让他来救我们呀？因为我想等等看，看他会不会来，也想知道他这一世究竟是个怎样的人。哎，你就那么相信他呀？ 百分之五十吧，说了白说。啊，等等等，一等又是一千年。小白，青儿，可算找到你们了，怎么样啊？没受伤吧？你怎么没去抢合同啊？你不是说的吗？咱们是一家人，我怎么能丢下你俩不管呢？ 其实，居然敢给我假合同！居然敢给我假合同！三秒钟，我要让真合同出现在我手上。是，是快拿着，走。那你俩放心，交给我们。 <laughs> 女人，你们成功把我给迷倒了。神女姐姐，姐姐你二人是否决意帮助总裁？是，是哪怕任务失败，无法成仙。 我的心告诉我，不能背叛视我们为家人的人。无论他前世是谁，这可是千年就一回的复仇机会，当真要放弃？当真？哎<真>，修仙没成功，又要等一千年了。 嗯，白素贞，陈碧清，啊，神女姐姐，啊，完了完了，叫大名了。没事儿，先别慌。嗯、我宣布，你们二人已功德圆满，即刻便可得道成仙。啊，这，啊、你们没有被升仙的任务。 和过往的恩怨束缚，真正的做到了对待众生一视同仁。恭喜你们修成了，<laughs> <那> <laughs> 太好了！<laughs> 谢谢神女姐姐，那我就用您送我的 Nova 十四 Ultra 来记录我们的胜利时刻吧。啊，啊快来、啊、来，一二三！没想到吧？啊、嗯，其实呢，我和神女早就认识。 啊、这次是我俩联合设局考验你们，哦，军功章也算我一个，一起拍来。<laughs> 好的，快来，快来，快来！没想到吧？其实我与神女也早已认识。啊！此番设局就是为了让总裁，也就是法海，经历真心，相信真心。啊，不是，等等等等等，等谁谁是法海？不重要，不重要。 既然拍照嘛，来，我们靠得近一点，拍照靠近一点，更像一家人。嗯，没想到吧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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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？没想到吧？没想到吧？不是，全是局。对，既然都是朋友，那就一起吧。准备，三、二、一，来看一眼，看啊，真好啊！用红枫原色镜头，好有氛围感啊。 色彩好真实啊！嗯，这个哎，不，我觉得这个好像比这个好。你说，你说咋的？这个颜色，哎、这个，这个颜色感觉跟你衣服颜色一样，是吧？我呀嗯，<laughs> 你们已经在 Nova 十三 Ultra 的帮助下度化了无数的凡人，积攒了足够的功德。 接下来只需要再完成一件任务，便可得道成仙。神仙姐姐，听闻最后一个任务极难，可否提前指点一下？万度不离其宗，够真自会相通。什么意思？就是真诚、真心、真感受、真挚、真实、真善美，够真才,才出色。哎，对了，真好。<laughs> 真饿，真困，真想睡。不是这这组词儿呢，在这儿。刚夸你两句，不就夸了？怎么当孩子面？你给我点面子呀！不是，那你说你不那样，我能这样？不是你不这样，我能那样？不是你不那样，我能这样？我哪样？你那样。老说我那样，你不看看那样，我老说你那样。不是你能别这样吗？你老别老。